那你又骗了我对你的真心。你有看过这种的吗？这么恨的吗？哎呀，小鸡鸡还射不了精，尿尿尿歪。好了，被你打过那猪猴了啦。那个火上还没灭掉哎。鸡鸡拜拜。他生气了。鸡鸡，他还挡车子。啊！鸡鸡再被车撞了。你那器材到底有问题啊？应该是没有问题。24岁去最后一次，23岁的时候交一个男朋友，刚分手，然后我们就回到香港去认识其他男生。因为那个男朋友让我太生气了，所以我就跑过去，我马上认识一个男生，他带我直接去泰国玩。香港夜店还有两桌男生跟我打架，几岁就有人为你打架？对对对，如果找富豪带你去坐飞机，要不要？可以。一起找富豪，开启那个雷达。富豪有什么特征吗？不一定会丑，也不一定会秃哦。有帅，不一定会秃，帅的。富豪之旅，准备开始了。好玩，泰坦救命！真的救命！完全没有任何前车可以载我们。哎，七零九，我们找不到前车哎、欸，超扯的。顺利地城哎、欸，哈哈哈哈哈！220，好好，220，走吧。220港币啊，回去一趟880。再次碰面啊！耶、yeah. ！你说你还好吗？现在在煮泡面，加两颗蛋，这我的，那你再加你们的。玉纯，玉纯啊，玉纯，谁开的？我帮你们关。好可怕、啊！小爱，好了，关了。这个火上还没灭掉哎，水冲里面。整个焦化，而且下面还有在冒烟。可以的啊，我这样抠都抠掉了。你在抠什么？我脚很痛，因为我脚趾头快碎了，知道吗？嗯，我们怎么多灾多难呢？不小心把人家烤土司机烧掉。烤土司机，妮妮把那个厨房门烧掉，就这样，对不起人家。不管怎么样，都得赔偿。我要负这个责任，因为烧掉之后泼水去浇洗，所以弄到线路，有一些线路上的问题，我们就诚实告诉房东，我看多少钱我们负担。It's hot right now, so. It's okay now. No, this one is actually we're not sure if it's working. 是不是有 B 医生？This because it is all automatic shutdown if there is a problem with electric. Okay. So it's really okay. Thanks.Thanks. Bye bye. 面包机，面包机我们要赔给人家，是一个责任问题。帮忙买单，谢谢你，真的很，他祝我永远漂亮。哎，我哭了，感动。逛街哦，真的太多了，谢谢你啦！这个桥下是他们有名的打小人。你的名单想好了吗？阿猫阿狗基本的嘛，还有一个男的，他机器超小的，而且讲话都是讲谎话，这个人很恐怖，很双面。把它敲掉，希望跟我有关系的人全部进监狱关30年，这种垃圾不能放出来危害人间。我是武松，我在为民除害。所以名单确定有3个，很贵。
加进去吗？谢谢你。骗身体我无所谓，但是骗钱你骗钱，然后你又骗了我对你的真心。但其实我已经把它当成消化一下自己，但是我就要把它们处理掉。我想要打小人，一个多少钱啊？50块一个。好啊，那打多一点啊。这个会很多吗？有人打到20几个了。哎呀，想知道这个地小姐的事情吗？我们就再出一集跟大家讲，因为这件事还没解决。两男两女四个手一千去过奈何桥吧，桥不要给他过去见阎罗王吧。现在我跟你讲，这个他鸡鸡很小，我要他更小，我要他只剩下一块肉瘤，这么小可以吗？更小，他说没问题。对，不要惹强强。这个最严重，鸡鸡更小，然后这个是最糟糕的，嘴巴很臭，以前是个龅牙。这个最弱。这三个最坏。看，鸡鸡要更小。快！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你有看过这种的吗？这么恨的吗？哎呀，小鸡鸡还射不了精，尿尿尿歪，要他鸡鸡更小。狗一对的人，一对笨的要死，戳他鸡鸡，我踩他刚好那个鸡鸡的位置。好啦，被你打过那就好了啦。哎，气死我了，好多了。他看我打小人。行不会行不会啊，一个关阳府啊。好的，谢谢你，你看得出来我就没问题。没有问题，一打就打。还有小人吗？没有小人。耶、yeah, 我小人都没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吴宗宪，是哪个？我是徐乃麟，我是台湾熊，是欧巴桑单碧红，我是蔡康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S， 我们是号角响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亚伦，祝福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李家阿伯祝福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恭喜三立新闻网10周年十全十美，生日快乐！在这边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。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10岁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10周岁生日快乐！祝福每一个人都能言善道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 ，Happy Birthday！ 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了，哇，好快哦！生日快乐！锁定我们娱乐新闻 APP， 更多的宪歌就在这里。